英文发音很像的一些词啊，我把它整理出来啊，分好几级整理出来。你看像这些字啊，一般如果不是外国人或者母语的人，或者 ABC 啊，他可能搞不清楚啊。就算是 ABC 或母语的人啊，他有时候也是会多多少少啊。你看这些字啊，先念一下：green，green，glee，grab。Grant, grease, greed, green, greed, dread, grieve, grill, dram, green, dread, dread, clean, clear, cleave, clerk, clerk, claim.Clack, clap, creak, cream, creed, creak, creep 啊，像这些字啊。好，先把例句念一下，然后再来讲它的发音啊，跟它的中文意思啊。A gleam of light shone through the kitchen window. A gleam of hope came into her eyes.Most of the information he gleaned was very useful. I could not glean what she really wants to do. She laughed with glee. She showed great glee when he heard the good news. John is a glib salesman. Kitty is a glib chum.There was a glint of anger in her eyes. His glasses glinted in the sun. There was a glint of anger in her eyes. His eyeglasses glinted in the sun. Put up some of the bacon grease when you fry the cabbage. Put some grease on your back wheel. It is pure greed.That made me finish old ice cream. The miser's greed for money is bottomless. We lunch on the green grass. Don't eat that green banana. They were waiting at the door to greet me when I arrived. When I woke up this morning, I was greeted by bird song.Many cities, the streets formed a grid. The streets were laid out in a grid pattern. She was filled with grief at the news of her mother's death. There are no eternal griefs on earth. Put the stacks on the grill. Shall I grill the stacks?Or fry them. The power captain was a green man to work for. We had a pretty green day. She was grinning with delight at a compliment. She had a big grin on her face when she left the room. The frightened child gripped his mother's hand. The story really gripped my attention.High winds had blown grit onto the highway, which is a lot of grit. The room was clean and tidy. He has a clean record. The day was beautifully clear. Do you have a clear view of a TV picture? He can cleave a tree with one blow of his axe.To try to cleave a way through the jungle. She heard the click of a key in the door. The soldier clicked his heels together. Don't go too close to the edge of the cliff, it might fall. The cliff was so deep, too deep for him to climb.
the vine clings to the wall, always cling to your beliefs. I hear the clink of glasses. He clings his glass against mine. She was busy clipping coupons out of the newspapers. He clips his words when he speaks. It belonged to a small political clique, a clique of businessmen control the local market. Butters made from cream. Cold cream helps to keep one's skin in good condition. The minister explained the church's creed to the visitors. What is his political creed? The children love to play in the creek during the summer. This creek is shallow and clear. The dogs curious about the caterpillars creep across the bench. The sound of rats running about made the flash creep. 这些字翻译的窍门啊，Gleam 啊，就是一般来讲这个闪光啊，灯光一闪一闪，它是发 E 的音啊，啊 Gleam。那这个 M 是最后啊，上下嘴唇啊闭起来合起来啊，这个 N 呢是打开啊，所以都是发鼻音啊，但是嘴巴啊那个两个上下嘴唇啊闭起来是 M，N 是打开啊 ，Gleam，Gleam 就是一点点去收集啊，收集啊，拼凑起来、收集起来的意思。Glee 就高兴啊，像这种 E 啊，我们有时候讲音好像感觉上长一点啊，比较好发，可是这个比较短的啊，感觉上短一点啊，它是带耳的音 ，glub glub 啊，就是很精明干练，甚至有点油腔滑调啊。这个字通常有点带贬义啊，带负面的意思啊。这个 glunt 啊，也带耳的音 glunt， 就是说也是好像这个啊，有一点。有点发光啊，有点发光的感觉啊，不一定是火啊。这个是油脂啊 ，grease 啊，这种比较会发啊。贪心是 greed 啊，也比较没有问题啊。绿色啊，或绿色的可以当名词当形容词啊，这也没有问题。green 啊，向谁致意啊，打招呼啊 ，greed 也没问题啊。像这种就都比较不会发，就是方格子啊，后来。意思啊，越来引申越多，变成什么电网啊，反正就是方方正正，有很多网状的啊，铁格子状都是 grid 啊，就不要念成 greed 啊 ，greed 人家会啊以为你在讲贪心的意思啊，它 grid 那个 greed 跟 grid 啊 grief 啊，这个字是忧伤的啊。然后像这个 grill 就是我们说烤架啊，烤肉架啊。也可以当动词啊，烤肉 grill， 所以这个比较不好发。除了这 e 的以外，还有 l， 有时候在前面嘛，字首又在后面，字首当时舌头往前伸啊，往上面往前面伸。如果 l 的话呢，就往后面偏上面啊 ，grill。那有时候有一个惊叹号的 l 啊，那就是比较往后面下方伸 grill 啊，这样。这是 Gram 啊 ，Gram 就是就是不讲人情啦、啊，很严格的啦这些意思啊 ，Gram 这也是一样，上下嘴唇闭起来是 M 啊，打开是 N， 都是带鼻音 Gram 就笑啊，笑有很多的单字啊，像 laugh 或 laughter 只是一般的笑，那具体有很多笑，其中这 Gram 是露出牙齿啊，不是嘴巴闭起来，露出牙齿笑。但是又不是很大笑啊，就是只露出牙齿笑。grab 就是握住，紧紧的握住啊，用手啊握住啊 ，grab。grit 就是什么沙子啊、沙粒啊，一粒一粒的啊。k
clean 倒是很干净的 clean 啊。那这个字就是 clear 啊，就看这两个发音上的 clear 就是很清爽的或者透明的意思啊，甚至也可以当到海关了、啊、通关也可以 clear 啊，像一般美剧常讲 clear 就没有人了啊，这个里面没有罪犯啦，没有小偷啦，犯人都跑走了，或者没有敌人了 clear 啊，就很清爽的、干净的，没有威胁。cleave 啊，就切开来、劈开来 ，cleave 啊，这个音就唱的 crack 啊 ，crack 啊，就是啊，就是咔嚓一声啊 ，crack， 这叫拟声字啊，模拟声音的字 crack， 因为有很多拟声字啊，这个 cleave 就悬崖峭壁啊，悬崖啊 ，cleave，clean 就是。啊，附着在上面，粘住啊，粘住的意思啊。Clank 啊，就是通常就是杯子啊、啊玻璃啊、碰在一起啊，锵当，叮啊那一声，这也是拟声字啊。Clip 啊 ，clip 就是剪下来啊，也可以当名词啊，剪报啊，剪下来东西啊。Clip。Clique 就是一群人在一起，但是通常会讲个什么一个党派啊。一群有志同道合、有共同利益在一起的一群人啊 ，clique。啊 ，cream 就是像乳汁啊，它用法很多啊，像乳霜啊，啊，本来是最早是牛奶啊，凝结起来变乳汁、啊，后来又变成了凝霜、保养品、化妆品啊。Treat 啊，就是信念啊，就有什么信仰、信念啊，不是信仰、啊，信念有什么就是你有什么信念啊，就是。Creek 就是比较小溪啊，所以英文有河啊、海啊、江啊、湖啊、溪啊、小溪啊，或者很多次这些小溪啊 ，Creek 啊 ，Creek 就是爬啊，大概是这些意思跟发音。那我们看什么意思呢？啊，我们来看看。A gleam of light shone through the kitchen window， 就是一丝的光啊，也不能讲一丝啊，怎么讲？就是有光线啊，一道光，我们讲一道光线啊。穿过厨房的窗户啊 ，a gleam of hope came into your eyes， 他眼睛当中啊，有一丝的希望。我有时候人啊，有时候这个眼睛为之一亮啊，就这个意思，亮啊，闪的意思啊，亮就有时候有什么灵机一动，什么想法啊，或者是有什么希望啊，就是那个啊。Glean 就是收集啊 ，most of the information gleaned was very useful 啊，他所收集的各种资讯、各种资料 information 啊，讯息啊，都很有用、很管用。I cannot glean what she really wants to do 啊，那后来有时候会变成了解啊，因为你收集资料以后就会了解，这边你就说我没办法收集啊，他到底要怎么做，这个讲不通嘛，就变成我不了解啊，因为资讯不足啊，我不了解他的意图啊，这个意思。Glee 是高兴 ，She laughed with glee 啊，很高兴的笑。所以英文这种，这就是英文程度啦。有时候光啊、光线啊，好多个单字啊，各种笑啊、各种哭啊、悲伤啊、高兴啊，都很多字啊。一般人只会大概知道有一个字、两个字啊。那像是文字工作者啊、小说啊、写小说的、剧本啊，他这种字他就特别会去注意啊，他就可以用得很活啊。大笑、小笑啊，傻笑、窃笑，光线很强、很弱啊，灯光啊，一明一灭啊，等等，他就知道用很多字啊。He shouted greatly when he heard good news 啊，当他听到这个好消息的时候啊，他非常高兴啊。Glib, John is a glib salesman 啊，原来是一个很精明干练啊。脑筋很灵通的啊，很会应变的啊，这些意思的推销员、销售人员。Kitty has a glib tongue 啊，就是 Kitty 她口才辩捷，很会讲话啊，口才非常好。当然了，她有贬义啊，所以有时候看上下文，你也可以说她油腔滑调啊，也可以。Grant 啊，就是也是有一丝丝的啊，本来是也是有点光线的意思。There was a glint of anger and eyes， 他眼睛里面闪烁出啊，一些这个愤怒的眼神啊，通常这个意思。
因为好像又是眼睛为之一亮嘛，亮就高兴啊，啊，有时候很愤怒啊，或那个眼中好像那个发火啊，怒火。His eyeglasses glint in the sun 啊，他的眼睛嘛，眼睛会反光嘛，在太阳之下眼睛啊会反光，就反射出一点光线，这个意思。Put a ton of bacon grease before you fry the cabbage 啊，在你 fry 我们一般呢、啊，就是加热，本来加热，那我一般炒菜呢啊，就是 fry 就煎呐 啊，一般讲煎呐、啊，煎煮炒炸啊，一般是煎啊，那说炸呢啊，就加一个前面 deep 再一个横杠 deep fry， 就是非常深的去煎就炸。所以一般说炒菜啦、加热啦、煎东西就通常叫 fry， 啊，炸叫 deep fry。那如果要蒸东西就 steam 啊，有蒸汽嘛 ，steam 啊，啊，那一般就煮菜嘛，就 cook 就可以啊。啊，所以当你要这个炒这个空心菜，烤这个高丽菜的包心菜的时候，之前呢，你倒一点啊猪油啊，这 bacon 就是培根嘛，培根油啊，当我们像那种沙拉油，外国油是用培根油啊。Put some grease on your back wheel， 在你的后轮啊加一点啊润滑油，它都是油脂的意思啊，啊也可以当这个可以吃的油脂啊，各种油，也可以当不可以吃的啊工业用油啊润滑油等等。这边就是前面这个 grease 可以吃的可以食用的，外面 grease 不能食用的，工业用途用在机器上面啊润滑的。It was pure greed that made me finish a last cream 啊，就是因为我太贪心了。所以 finish 就结束了啊，结束了所有的冰淇淋啊，听不懂。哎呦啊，我太贪心了，我嘴巴太馋了，所以我就把冰淇淋干光了，吃光了，这个意思。所以 finish 这边当吃光了，这 finish 当时结束的意思，当然有这边是啊吃光了啊，甚至也可以就说最后润饰一下，比如说你稿子写完了。可是 字也改了一下，但最后再看一遍啊，有没有什么地方再认识一下，给它 finish， 或者画画都画好了，最后再看一下，哦，这边好像头发再加几根，那边弄一下，最后认识一下也可以当，也可以用 finish。The miser greed for money is boundless 啊，就是 miser 就是守财奴啊，守财奴啊，很贪心啊，就是很对钱很贪心啊。一毛不拔是无底线的，我们说无底线就可以用 bottomless。 We are lunch on the green grass， 我们在绿色的草地啊，草地当然一般是绿色嘛，可是有时候秋天冬天嘛，它可能变黄嘛，这可能春天夏天，我们在草地上吃午餐啊，可能是野餐啊。 Don't eat a green banana， 不要吃那个绿色的香蕉啊，香蕉一般黄的比较多嘛，但有时候有绿色，但这边倒不是绿色的香蕉啊，就是说还没有成熟的啊。所以 green 的意思好多啊，一般当是绿色的啊，也可以当还没有成熟的啊，因为很多蔬果啊尤其水果啊，绿的表示还没有成熟，可能变黄啊变红再吃啊，也可以当生熟啊，生熟就是菜鸟，因为还没有成熟嘛。也可以当美钞啊，为什么？因为你看美钞很奇怪啊，它的设计都是绿色，浅绿色。They were waiting at the door to greet me when I arrived 啊，当我到达的时候，他们已经在门口在等我，跟我致意欢迎或者欢迎啊，也不一定要讲致意啊，就来欢迎也可以。When I woke up this morning, I was greeted by birdsong 啊，这个就要有点想象力啊。当我早上醒来的时候。鸟这个鸟的歌声啊欢迎我，这什么意思啊？意思就是说早上起来啊，然后听到了鸟叫声，好像啊，这鸟在鸟叫声啊，也不一定唱歌，但英文是通常用 bird song， 鸟在叫叽叽喳喳，好像在唱歌一样。它跟你无关了，它也不知道你有没有睡醒，就觉得啊，我早上睡醒了，好像鸟在唱歌啊，欢迎我，向我打招呼啊，就是这个鸟有些想象力啊。In many cities, the streets form a grid. 在许多城市啊，这个街道都是啊，都是那个四四方方的一个街区叫 block, B-L-O-C-K 啊，四面都有马路。当然，那个一个街区里面可能有巷子啊，
小的路啊、巷子啊、巷啊、弄啊，就像一个方格状啊，像一个铁网状的。The streets were laid out in a grid pattern 啊，这个街道啊 ，laid out 就是格局啊，一个布局啊，就是一个方格状。就中国第一个啊，这种，因为现在都是尽量都方格状嘛，有的不是，它古代就不是方格状，后来就很难弄啊。如果新的都市都尽量，你看像台北市啊，就方方格格的啊，方方正正的。中国最早的一个这种现代化的城市的一个建筑的雏形就是长安啊，唐朝的长安。当然现在现在叫西安了、啊，已经毁掉了，被朱温呢、啊、毁掉了啊。She was filled with grief at the news of her mother's death 啊，当她一听到她母亲过世的消息啊，心中啊这也充满一阵悲伤啊 ，grief 悲伤。There are no eternal griefs on earth 啊，在这个地球上啊，在人世间呐、啊。没有永远的悲伤啊，悲伤有时候要疗伤止痛啊。Put the steaks on the grill 啊，把这牛排啊 ，steak 就是牛排啊。那鸡排的话叫 chicken steak 啊，那猪排就不用 steak， 就 pork chop。那羊排也不用 steak， 就 lamb chop 啊，所以这不同的用法。把这牛排，因为美国最早移民的时候啊，这个是往西部走啊，要打野牛啊，因为发现可以做成切块做牛排，所以一开始就讲牛排，不止其他的，后来鸡排、猪排什么的是另外再取名字啊，所以 steak 就是牛排，把牛排放在烤肉架上啊，牛排可以煎吗？可以烤吗？啊，这边就是去烤，所以很多牛排都是有那个格子状，就是以前最早用。放在铁网上面啊，所以有那个像井字形交叉的。She had grilled steak, a fried them 啊，我到底要不要这个牛排这块？我到底要去烤啊，在铁架上去烤，还是去煎啊？这个意思啊，所以它也可以当动词。The pirate captain was a green man two or four 啊，这个海盗的头子啊 ，captain 一般上尉嘛，啊，中尉、上尉啊，这不是上尉啊，船长。这海盗船长呢，也可以当机长啊，飞机就交通工具啊的这个，但是汽车比较不这样讲啊，就是飞机跟船啊，机长、船长，当然也可以上尉啊。他是一个很严格的人啊，很不讲情理的人啊，你把他做事他不太讲情理啊，很凶悍。为了 Pretty Green Day， 我们今天过的啊。不好，你不能说我们今天过得很残酷啊，没有人道，这个听不懂啊。我们今天过得啊，过得很苦啊，今天过得很累啊，今天很难熬啊，这个意思。She was grinning with delight at a compliment 啊 ，compliment 就是讲好听的话啊，啊，就是他一听到这个好听的话，就是啊，就是牙齿露出来就笑啊 ，delight 是很高兴就笑了。She had a big grin on her face when she left the room. 当她离开这房间的时候，脸上充满微笑啊，就是 grin 就是笑的还蛮大的啊，就是看得到牙齿啊。The frightened child grabbed his mother's hand. 啊，这个 frightened 受了惊吓，被吓到小孩子的紧紧抓住他妈妈的手啊。Grip. The story really grabbed my attention. 啊，这个故事啊。真的是紧紧抓住我的注意力啊，就非常啊，就是我被这个故事啊深深所吸引住啊，现在就讲吸眼球啊，吸睛啊。Highway is a blown grid onto the highway. Highway 倒不是高速公路，我明白讲高速公路 freeway 啊， highway 就是大马路啊，也可以说快速道路啊，或者公路啊。就是一阵highway不是很高的风嘛，但是风一定从上往下吹，就是一阵大风 ，highway 就大风的意思啊，啊吹把很多那个什么有很多沙啊、土啊、沙粒啊、啊土粒啊吹到公路上面，就是 she has a lot of grit 啊 ，grit 这边又变成不是沙粒了，变成勇气啊，那意思就完全不一样，所以一字多义啊。所以我二十个频道里面有一个一字多义的单元啊，所以你想知道各个单词有多少个意思，去看那个一字单元里面讲的非常多啊。Clean 就是很干净的 ，room was clean and tidy， 这房间呢很干净。那 tidy 什么很整齐啊，干净跟整齐不一样，可能很整齐，可是很脏啊，有灰尘，可是它摆得很整齐。
那你说很干净啊，干净不一定整齐，所以是干净跟整齐啊，就是 clean record 啊。这边也不是他有一个很干净的记录，就是他没有前科的意思啊，就是他的过去啊很干净啊，没有前科，没有犯罪记录。Today was beautifully clear 啊，这边 clear 就是这个 day 是白天嘛啊，晚上是 night 是白天呢 啊这晴空万里啊 ，clear 就是很透明，很清澈，万里无云啊，可以看到很远，也没有雾啊，也没下雨啊，天气很好，视野很好。You have a clear view at a TV picture 啊，这倒不是电视的照片，就是画质啊，电视的画质。啊，你的电视画质是不是很清楚啊？是不是有的老电视啊，有电视故障啊，画质就不好，或者本身的电视有时候太便宜啊，不好啊。现在都是至少要Full HD 啊 ，FHD 啊，至少都要1080以上的画素啊。但4K 电视没有用啊 ，4K 电视就是说 ，4K 电视真的有 4K 的画质啊，可是没有那个影片很少啊。尤其像很多，如果你是由电脑来看的话，更不可能啊。但是电脑要能够处理 4K 画质，要非常先进的，一般电脑没办法啊。所以你下载的 4K 用电脑来看的话，没办法，还是1080。He can cleave a tree with one blow of his axe 啊，他就是用他的斧头啊 ，blow 本来是吹嘛啊，也可以后来变成一阵打击啊。那到这边就说他这个啊，一斧头下去啊。他可以砍一棵树啊。They tried to cleave a way through jungle 啊，就他们在丛林嘛，丛林杂草啊，树枝很多啊，开辟出一条道路啊，这边开辟出砍出一条道路，有时候开山刀嘛，为什么开山刀嘛？啊，就是可以把山都开啊，当然也不是把山啦、啊，就是啊，把树枝什么东西啊，把它那个砍开，可以砍出一条路可以走。She heard the click of a key in the door. 啊，他听到了啊，这个门呐、啊，有一个钥匙的 click， 就是钥匙要打开嘛，这拟声字 click 啊，就是转动钥匙声音，就是打开门，就表示啊，我听到有人要进来喽啊，他就转动钥匙。So the click his heels together. 啊，这边又不转动了 ，heel 就脚跟呐 啊，这个士兵啊，士兵你穿靴子嘛，或穿皮鞋嘛，什么东西的、啊？就 click 就是立着时候，锵一声啊，是那个叫什么？中文怎么讲啊？就是敬礼的时候，那个脚后跟呐、啊，啊，皮鞋的靴子脚跟，咔嗒一声啊，很响，很脆啊，很好听。Don't go too close to the edge of the cliff, it might fall. 不要离这个悬崖边啊太近啊，免得你会一摔倒的话跌到悬崖下面啊，非死即伤。The cliff was too steep for him to climb. Steep 就是很陡峭的啊，坡度很大，而悬崖这个很陡峭啊，所以很难爬上去啊。The vine clings to the wall, 就是蔓藤啊，蔓藤类的啊，攀附着这个墙壁。Always cling to your beliefs 啊，这倒不是攀藤，就是永远坚持的信念啊，就好像这个这些这个藤蔓这些东西啊，紧紧依附在啊墙壁上，就紧紧依附在，就是坚持你的信念。I heard a clink of glass， 这拟声字啊，就是玻璃啊清脆的声音啊 ，clink clink 啊，我听到玻璃啊碰撞的清脆的声音 ，clink。啊、也可以当动词，就是两个啊，比如说两个那个干杯啊，玻璃杯碰一下啊，就是他把他的玻璃杯跟我的玻璃杯碰一下，就发出 clink 的声音。She busy clipping coupons under the papers out of 可能是没有，可能从哪里出来啊？就是他 coupon 就是那个什么，就是打折的啊。打折券啊，有时候外国人的报纸上面啊，尤其礼拜六礼拜天到这家看报纸，哦，它上面很多小块小方块小方块，说哦，这边到这个 7-Eleven 啦、啊，那边到 supermarket 去啊，你把它剪下来，可能打九折吧，或换什么东西，那 coupons 啊，折价券啊，他忙着、啊、把报纸上的那个折价券剪下来啊，剪下来。He clips his words when he speaks 啊，他讲话的时候把他的字剪下来，听不懂啊。就是缩短啊，把一些字剪掉。就是他讲话时候讲的蛮简短的、啊，废话不多。He belonged to a small political clique 啊，他属于一个很小的一个政治的
团体啊，我们就说党派了啊。先有什么党，再有什么派啊，党啊、派啊、系啊的。Click a businessman control the local market， 就有一群人啊，就有共同利益啊，就有一群商人啊控制了这地方的一个市场啊。The butter is made of cream 啊，这个奶油啊是由这个牛乳啊凝结起来，当然加一些东西啊所制成的。Cold cream helps to keep one skin in good condition， 我们就说冷霜啊，冷霜就从 cold cream 啊，就乳霜啊，就是保养品啊，男人有时候比较少擦、啊，这个女人就常擦的保养品，让肌肤啊充满水分啊，有点油脂，不会那么干燥啊，让皮肤保持一个比较好的状况。The minister explained the church creed to the visitors. 啊，这个 minister 本来是部长啊，部长，他本来是管理者的意思啊，部长就管理员嘛。那另外一个是牧师啊，这个基督教的牧师啊，天主教是 father 是神父，神父不能结婚，不能有家庭啊。那牧师呢可以结婚啊，这牧师啊。他解释他这个教堂的一些信念啊，一些原则信念给这个参观者听啊。What is the political creed？ 他的政治的信念是什么 ？The children love to play the creek during summer。在夏日时光的时候，小孩子都喜欢在溪里面啊玩水或者游泳啊。夏天嘛，天气热嘛，到溪里很凉爽嘛。This creek is shallow and clear。啊，这条小溪呢 ，shallow 就是蛮浅的，而且蛮清澈的。The dog is curious about a caterpillar's creep across the bench. 这只狗呢很好奇，这 caterpillar 就是那个毛毛虫啊，有很多小毛毛虫啊在爬，这 creep 是爬啊，爬在这个 bench 就是长板凳啊上面爬。这个狗说这啥是东西啊，很好奇在看。The sight of rats running about made it flash creep. 啊，一看到 sight 就是眼睛看到的一个景象啊，他一看到这个。啊 ，rat 是大老鼠，小老鼠是 mouse 啊。看到大老鼠啊，它跑来跑去啊，让它的 flesh， 让它的皮肤啊、肌肤啊 creep 啊，就是这 creep 又不是爬了啊，就是就我们叫做什么起鸡皮疙瘩啊，就是一阵吓到了啊，让它起鸡皮疙瘩的意思啊，就是好像有东西在皮肤上爬啊这样的意思啊。这集讲这里。